这什么馅儿的？我在这纠结半天，你就关心什么馅儿了？我们家呀，除了你都爱吃韭菜鸡蛋馅儿的，那每次我们包韭菜鸡蛋馅儿的呢，妈就会给你单独做茴香的。你的意思是，我从小挑食，家里都惯着，那谈恋爱的事儿他们也不会勉强我，是吗？家里就是个实话实说的地方。 有什么好墨迹的？吃晚了，没买着油焖大虾。哎呀，没事。家里我们买黄烧猪蹄子。哦，这也好啊，那也好。教练蛋白多呀。来来来，啊！多多还给您投了500块钱，哎，什么意思？不懂事儿，哪有让女孩子请客的呀？再说这顿也用不着这么多。 他劲儿大，我拦不住啊！不行不行，回头把钱还给人家。哎，没说的，叔叔阿姨，我也好久没有吃过大学食堂的饭了。之前老听说，清华食堂特别好吃，我还想说下次还来呢。来来来来来，一定得多来啊！哪能回回吃食堂呀？小苏，哎，我做的可比食堂好吃多了，真的。他就是怕累着您，一边照我爸，一边做饭，所以才非说要吃食堂的。 你确定孩子是你的吗？不确定啊，我真记不起来那天。这种事情怎么会想不起来呢？发生过就发生过，没发生就是没发生啊。不确实想不起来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孩子照片有吗？有。也不太像吧，是吧？不太像。那时间对得上吗？也不确定。
不是你这也不确定，那也不确定，合着你全都是靠自己的猜测，一点真凭实据都没有了，是吗？不是黄正华，你是知道这是你儿子，还是你就希望他是你儿子？我不希望，不希望，我巴不得这孩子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但想着万一他要是我这事儿，我必须得跟你坦诚啊。白小河，就什么都没跟你说过，也没暗示什么吗？没有，发誓没有。我想见他。见谁啊？孩子还是他妈？我明白了。他妈，哥，看嫂子怎么好长时间也没来了。哎，你能惦记了吗？没，我没。以前他来不是给咱带点这个奶茶、咖啡，要不就是水果、点心啥的嘛，我就突然想起来了，好长时间没吃甜的了。照顾的挺快。我照顾什么了？我，哥，你以前是怎么追上嫂子的？对她好呗。哎，老方，你可太谦虚了。对她好的人多了去了，可人家怎么偏偏就选中了你呢？那会儿想见黄一梅一面，那可是排队挂号。还有，但是他俩都好上了，还有些男的不死心，就乐意当备胎。你这天天加班，他没意见啊？结不结断，他能理解吗？哟，你这心可真大。哎呀，这男人嘛，总想着先立业后成家。可我认为这是个误区。你说，天鹅就这么一只，那癞蛤蟆多了去了，都成群结队排队等着呢，对不对？嗯，对。吃吧，吃饭，赶紧工作。在家吗？他一上午就出去了，去找他爸妈去了，到现在还没回来呢。哦，知道了。今天我晚一点回家，你自己吃吧。那我就不做了。